好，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大慈大悲卢台长。我现在想问我的大儿子，1968年属猴的。1968年属猴的是吧？是。想看什么？他身体出了问题，免疫系统出了问题，现在双脚没有力了。双脚不是没有力，下肢有点瘫痪，听得懂吗？好不好？我告诉你啊，现在免疫系统出大问题了，血色素都不对，血液走到这里就流不下去了，所以他的双腿发冷，听得懂吗？血下不去，睡眠也不好，你叫他每天晚上要泡脚先，明白吗？主要是有灵性在上面，先念108张小房子，明白吗？我不想多讲了，身上灵性很多，3个，好不好？好。好了。可以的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对，抓紧时间。